對，莫再屈寡歡終日喊馬愁，願你快寫縱詩來情獻醜不得言藏住未敢望公任馬招雕蟲小技怕玉枝咁你寫也不寫不敢寫，你當真不寫？不願寫。好膽！同將人見，哎呀呀，君王請息怒，只用指劍說恩言嘛。此件先王在位之時，你便將名獨佔，今日看將起來嘛！你不過盜名欺世，將人欺騙咋？好，如今就限你7步之內撕成一首。詩若不成便罪加添。何來我才知無人起為彈七步寫詩篇，兄王請即次題吧。好，只見你看牆上丹青有2牛相鬥，一牛多井而亡，你便以此入詩，凡詩中不能有暗井二字，我擊鼓7聲，你便要立即監選。皇后，你使乜咁緊張啊？子健，我想你唔會令興王同群臣失望啩？這個自然。
擊鼓開始。好。親王請聽啦。兩玉齊道行，頭上戴鼓骨，相遇對山下，忽起相妥突，異敵不驅趕，一玉我討伐，非是力不如，聲氣不是不好句啊！言外之音，欲與孤王爭長啊！只見你七步成詩非其意，你要應聲而答。不能遲呀！聽住，就以兄弟為題，但詩中不能有弟兄。是啊，點啊？你好王兄，你要聽啊了。主鬥言鬥奇，鬥在府中入，本是同根生，相煎何太濕，好句好句，好句。這個輕鬆即食居味中，秋露中入血線，未能連解對中浪。這個罪唔拜別，孤魂去不諗於第二。
為曉忠義。今夜裏面對面，錯他妙算得如意，錯他妙算得如意，此帝永不再留戀。福姐，我應承。新帝告退。皇后，君王，四弟都走遠咗，你喺度望乜嘢？想乜嘢啊？啊？冇乜嘢，冇乜嘢。望斷天涯，人不能。